是家电维修邓师傅啊，客户拿来这个11支过来修，插上电脑一开电就显示16故障，报16代码。11支报16代码的吧，一般都是那个水位感应器出了问题啊。我们来重点检查一下水位感应器。开这个11支周围的这4个螺丝啊，这样我们就把这个下面这个盖子打开了啊。水位感应器就在这个里面啊，这里一根水管连接到这根感应水管的就是水位感应器啊。我们拆开这个挡板就可以看得到了。这个盖子挡板我们已经打开了啊，这就水管连接的这根感应水位的水管啊，连接的这个东西就是水位感应器，这个就是进水阀啊，这个的门开关。这个水位感应器报16故障的话，一般都是这个水位感应器出现了问题啊，我们就直接拆下来这个水位感应器2个螺丝。这就是水位感应器啊。我们找一个新的水位感应器放上去啊，这个拔掉，这个压一下拔掉啊，这个就这样拔一下就出来了啊，水管。把这个要对插啊，你这样反过来插不进的，它必须有个方向。这3根线插紧它，一定要插到位，插到位。这个水管啊，你看这样就是很紧的啊。很紧的，一般就插进去打一点胶就可以了啊。我们先来把它卤一层胶，不能漏气啊。如果这边不搞好漏气的话，那就不行啊，感应不到水位的啊。我们胶已经打好了，你看这样装进去，再把这个卡环卡上，装好它。好，我们这个挡板装好了，装起来试一下。插电啊，可以了，现在不报警了。感应一下这个，进水可以了啊。我们再调一下脱水。脱水也可以了啊，这就正常了。就是那个水位感应器坏了，显示16啊。好，这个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。